看看90后如何反向带娃。他爸再切柠檬，他要吃，要吃就给爸，主打一个满足他。第一口，我以为他要放弃，主打就是一个降重，再来一口，酸到跳脚了，还不放弃。这算自己拿的，打碎了牙也要往肚子里咽嘛。再来一口，酸到忘记呼吸，再怎么酸也要自己吃。酸到颤抖起来了。